这个小小的肿瘤呢，它旁边造成的水肿竟然是这么大，难怪他刚开始是睡不好，到最后呢他是睡不着，开刀全部把它拿掉，后来发现是一个转移性的癌。你就用力闭起来，先紧绷，然后放松，放松。那像这个牙齿，你就用力咬，然后再放松。大概60%的人4个礼拜到6个礼拜，就可以开始入睡。 据说呢，一开始的时候我们讲话要很小声，很小声。今天要轻声细，为什么？因为我们请到的大专家来了。好，赶快我们先欢迎是我们脑神经外科权威张成能教授。教授好，主持人好，要不要小声一点？有催眠效果。好，另外是我们长庚睡眠中心陈宁红主任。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是我们的志军。大家好。好，另外轩轩。 好，另外台湾台的编导南哥，大家好。哎，你们知道为什么刚刚一开始我也不是故弄玄虚，为什么要讲话轻声细语？志军知道吗？通常遇到这个刚刚都没靠好招的，对。哦，临时考我，其实我知道那种感觉，就是遇到这些神经质的人，常常失眠的人，其实都要很小声，不要惊动他，因为你如果太吵到他，他不但失眠之外，他会很暴躁、易怒，会打人，有焦虑，会焦虑，会焦虑，对。 而且你知道轻声细语会是不是让你会情绪会比较平静一点？本身自己来讲，对，这是陈宁红主任上一次来节目当中告诉我们，如果你失眠的话，请你是不是在一天当中，特别在睡眠之前，对，要睡觉之前要轻声细语，说话小声，对不对？如果睡不着的人呢，跨点咱进领共跨点名称的天，因为他睡不着，一夜难眠。 那一夜难眠有多少人？如果是已经是一种病症的话，台湾大概11.5%的人会有慢性失眠。慢性失眠，慢性就是说你每天呢就是睡不好，1个礼拜至少3次以上。对。然后呢，连续1到3个月以上。所以这个已经是一种失眠的疾病。是应该求医。男生比较常发生，还是女生比较常发生呢？ 女生还是比较多。哦，以失眠来说，对，以失眠睡不着，我觉得女生比较搞超环。 就是烦恼事情比较多。好，另外现在呢，手机不离身嘛，哦，这个手机掉了就魂不守舍，因为可能手机不见也会失眠。会。那手机是不是已经被列为是疑似会致癌的？有可能相关，但是没有直接的证据。哦，是。那睡不好，我们是不是有去检讨说，那睡眠的情境哈，是安怎营造？好，那来看这，今仔日咱的制作单位给大家准备一张名称。他说资金款跟我就感动哎，他说我们真的很用心，对不对？还在把床搬进来。对对对，那你自己看一看，你现在做那个床上摆的。 有几个？你自己在睡觉之前有什么东西在上面的？有吗？手机一定有吧？对，然后还有什么书，但是摆着没有在看哦。然后酒，现在我装饰品，对，酒现在不喝了，以前是有。对，我反而以前有喝不失眠哎，不喝现在反而会失眠。刚刚轩说床上少一个东西。 孩子少一个小孩，对，少一个小孩。那我们来请专家帮我们来检视一下哈。小台灯可以放着吗？不能太亮，不能太亮，最好是也是有昏黄的，看人而异的。就一般讲起来是越暗越好，那可是有的暗的反而会不好入眠，那不行。生理上讲起来是应该全部暗的，对，因为就好像跟我们人体的那个褪黑激素有关系。黑激素，褪黑激素就是说，当 光线变暗了之后，我们就分泌褪黑激素，那告诉你的身体说，老板该休息、该睡觉。所以你如果还有灯光的话，反而会刺激褪黑激素分泌少一点，那睡眠就会比较不好。因为我平常是习惯有一点点灯，就是我太暗，我有时候就会觉得会恐惧啊，就会恐惧。是因为恐惧，还是因为要看小孩有没有那个？因为有时候我要去上个厕所啊，因为我常常会半夜一直起来，我老公是一点点亮都不行，那怎么办呢？所以我们常常会因为开灯吵架。那再来，这个收音机 OK 吗？可以摆，可以放一点轻柔的音乐，是有帮助睡眠。哦，所以这个不必打叉，可以。那闹钟嘞？闹钟不太适合。 闹钟可以放，可是你千万不要对着自己。每天醒来就看到，哎，现在几点了？
然后你就会担心哇，快要天亮了，我怎么还没睡着？礼拜一更惨，对，会增加自己的焦虑。应该不会买那个哒哒哒哒有声音的吧？它秒针，它那个秒针其实失眠的人会严重，我曾经严重到听到那个秒针一点点大，我就整个很焦虑到不能睡。所以你不建议放，不要对着自己哦，不要放在你的床头。可以在旁边的这个家具上面啦，书桌上面。OK， 不要放在这个床头，对，不 OK 哈。好，那这个绝对是禁忌嘛。电脑啦、手机其实不是很适合。那应该这些跟有狼生电动玩具，那喝个小酒可不可以？看的意思。少量是可以，可是我们不太建议说大量靠着酒精来入睡。OK， 因为那个酒精的效果大概4个钟头过了，你会醒过来，然后更难睡得着。所以酒精入睡了，你半夜会更不好。对，而且酒精它最主要的作用不是把你的神经压下去，它不是让你睡觉，它是把你意志的功能抑制掉，所以你行为不是兴奋，是你没有办法控制。所以你到后来会胡言乱语，就是因为这样嘛。所以到后来的时候，都整个行为会失去，你睡眠反而不好。你除非说喝到已经整个懵了，把你的一般正常的神经也压下去，那才会整个。那这样应该严格来讲的话，是最好不要，对不对？最好可以轻微啦，因为可以放松的话，少量。我有朋友喝到睡眠没解决变酒瘾，所以反而不好。对啊，你看后遗症就有。那这个呢，吃点东西舒压可以吗？我要睡觉之前，可是也不能过量，轻微，不能饿着肚子上床了，会睡不着。可是呢，也不能吃饱了上床。有很多这个睡眠的疾病，像胃酸逆流啊这些。那甜食应该不行哦，如果是甜的话。牙科医师一定会说不好，肠胃科医师也会说不好。那所以就是不要。我自己没有办法吃甜的我吃甜的睡觉会做梦做梦。对啊，就吃太甜，就是会睡不好，就会一直乱梦一些有的没的。那结论出来了，应该塑造一个非常宁静的气氛。那讲话也要轻声细语咯。还好的，越小声是越好的，越小声是越好。好，不过呢，讲到睡眠，我们来看这一则新闻哦。那当大家看到这个讯息的时候，也觉得很替他的身体健康担心，因为他是我们台湾之光，是我们国际的大导演李安先生。那么据说呢，在前不久呢，他也因为有睡眠上的困扰，甚至是不是引起掉发等问题回台就医。困难的我都好像还没兴趣，他要不可能我才有兴趣，这对自己是身心是很大的折磨。对电影竭尽心力，62岁李安去年返台宣传，也曾透露压力大到频频掉发又失眠。周刊更爆料指出，他疑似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严重恐怕会在睡梦中猝死。我心里有点紧张，其实我昨天晚上没有睡好。曾经带着作品《色戒》回台，因为内容争议性大，李安就怕观众不能接受，紧张到睡不好。在2006年以《断背山》拿下奥斯卡最佳导演。庆功宴上，李安也曾自曝不易入睡，还拜托记者拍照别使用闪光灯，表示自己眼睛开始退化。What do you plan on doing tomorrow morning? Sleep. 最近被曝还低调返台就医，对此李安助理坦言，2月底他回台探望妈妈，听亲友建议去医院看诊，了解睡眠问题，但强调李安的睡眠障碍并没有外传的呼吸中止症这么严重，纯粹是睡不好，因为前阵子在各地飞来飞去，睡眠品质变差，现在回到美国，状况已经改善。我们经常有通电话，他像天冷了，我们都会跟他提醒他注意身体啊。而且他一个腿受过伤啊，经常会叮嘱他了。李安妈妈最关心就是他的健康，尤其李安过去也曾因为到处看景受伤，还曾心悸送医，又常年受眼疾所苦。这回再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严重可能脑中风甚至猝死，外界难免更加担心台湾之光李安的身体状况。陈选祥、张显的报道。好，没想到呢，我们大导演也有这样的困扰。不过有时候标题可能似乎会下得太耸动啊，说什么恐怕什么没有呼吸了，或者是说会猝死，有这么严重吗？呼吸中止是我印象中就是打呼会比别人特大声，那稍微他们好像会稍微停顿一下，对不对？对。但是个窜过来啊，会有这个猝死啦、中风、心脏病没有错，可是几率当然是比正常健康的人比较高。那这个是一种病症了吗？这是一种病。这是一个需要治疗的病，需要治疗的。那现在台湾有多少人有这个问题？根据我们做的调查，大概2.4%，
2.4，所以2300万人大概是40万人以上。哦，对，所以其实比例很高。这会遗传吗？因为我们的脸型啊会遗传，所以这种结构上的异常是会遗传的。哦，所以我们也常常看到全家从阿公、爸爸到小孩都很会打呼。对。哦，是因为这个样子。你们美女会打呼吗？我如果太累，我会打呼。会哦。对对对。子君你会吗？我是不会打呼，但是我曾经累到我妈妈说，其实你有一点点声音，你自己都不知道吗？就曾经会打呼的人应该不知道自己会有声音吧？我是知道自己会有声音，而且是很明显。是比较严重的时候才是嘛，对不对？可是你睡着的时候，你也听不到你自己的。哦，我听得到自己的打呼声，而且很乐在其中。那是在浅眠的时候，那是很乐在其中的。浅眠期的时候，你还没入睡的时候，有时候会听到自己对，然后那个被自己吵醒过来，然后听到那个呼吸声的时候会很舒服，你知道吗？因为你那是这个即将要睡着的感觉了。这个叫做是不是自我？真的是自我感觉？不是自我感觉良好，因为那一种那是即将你要进入一个很快乐的境界了，你要睡着了。那我的症状是因为我的那个骨头的位置啊，顶舌头肌的那个骨头位置比一般人的平均值还要低，所以我的舌头肌肉会压迫到呼吸道。所以我曾经去做检查，我1个小时之内我停止呼吸10秒以上的次数是70多次，最长一次是1分多钟没有呼吸，就是这样，然后1分多钟之后才重新呼吸一次。天哪，可以去潜水啊！我看过1分2分钟都有。对，氧气掉得很低。我要是他老婆，我可能半夜会起来几十次，一直扒他，看他有没有在呼吸，对，随时知道。我老公他，如果你是真爱他的话，你可能会这样做啦。会怕啊，你怎么知道？其实真的枕边人都会怕，但是相对我们来讲，我们比较不会怕。为什么？因为你已经习惯了。不是，因为对我们来讲很容易就猝死。我们不会有负担，我讲真的。你好自私哦！你要重点来了。这个不是自私，这我先天性的东西，我没办法，这不是自私啊，我当然也想活下去嘛。等一下，主任有问了一个问题，说万一引发中风，你可能不知道吧？等一下我要跟大家讲，你不要轻忽这个问题哦。我们来看看构造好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刚刚他是说比别人还低一点，平均值。我们从鼻子呼吸进来，这个是呼吸道。那这个是舌头，是我们在口腔最大的器官。那正常的呼吸是这样。那我们正常躺下来呼吸，从气流从这边进来。对，从这样是顺的，对不对？好。那等你睡着以后啊，我们肌肉是会放松的。对。所以这个舌头会往后。对。那往后呢，就变成这个样子，包括悬雍垂，包括舌头。那像刚刚林先生讲的，他的这个舌骨啊，那个叫舌骨，是这个地方。舌骨因为比较下面的话，这个舌头的肌肉拉得比较长。所以你放松的时候就更容易贴下来。虽然你觉得不是体重的关系，可是体重还是有关系。对，这个不是胖的关系哦，这绝对不是胖的关系。有些很瘦的人啊，他脖子很长，人很高，我们也看到会呼吸中止。对，就是因为这个舌骨让这个舌头变得很长，所以它容易这样塌下。呼吸中止症其实是可以治疗的。对，所以只要治疗就可以回到跟正常人。要手术吗？要手术吗？不是手术啊，大部分是要带所谓呼吸器，因为手术是你像结构上很明确知道有问题的，我们可以靠手术来改善。可是如果是像肥胖啦、肌肉松弛啊等等的问题造成的，有时候手术是没有办法动到那个地方。这个跟胃食道逆流有关联吗？有，对不对？因为大部分这种人会比较肥胖。然后呢，它会阻塞到呼吸，我们就要更用力才能吸气。那这么用力吸气，会把胃的胃酸吸上来。所以我们有这种问题的人，容易胃食道逆流。因为我老公他在8、9年前非常严重的是，他会呼吸中止，然后他会自己被吓一跳，然后他没有办法睡觉，他觉得他不能呼吸，就是持续很长的时间。然后他去医院就是做了各种的这个检查，医生跟他说，你这个是因为胃食道逆流，所以他一直到现在，他已经可以睡，但是他还是会这样子，但是他自己没有感觉，他没有感觉他还有这样子中止，但是我在旁边我觉得很可怕，我跟他说，你这个问题很严重，我很怕你忽然这样睡到一半，忽然就是呼吸就
就没有办法呼吸。你要不要去看医生？他说我这没有事，他说我这个是胃食道逆流。这个病到底是严重不严重，其实就是要看他对他疾病的认知，对不对？像如果大部分的人就像林先生这样，都觉得自己没有问题，好像很好，可是他是吓到旁边的人。其实我们看的是很害怕哈，因为你说会不会中风或心肌梗塞，都是发生在自己没有病识感的人。如果你真的觉得有问题，去治疗就没事。所以影响的不仅仅是睡眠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在。那更可怕的是，那你会不会睡突然的停止，还有引发这个中风，还有其他的大问题？等一下专家告诉你。你可以看到前面有这个呼吸的动作，对。然后到这里的时候呢，就停住了。这也是直的，对，心电图停了就惨了。你可以发现是从1:06分50秒，对，一直停到1:07分20秒。好，讲到睡眠你是无够困的那一组，还是说你是困没去一周？中其实都是讲拄好这是最幸福的无够困无够嘛艰苦呢，困没去。嘛真欢乐我现在手上拿的是阳压呼吸器，好佳在我没用了，但是有人需要，嘛不一定会去用到，对吧？像南哥还有轩轩的先生，也许就需要用。我在坐月子的时候，真正的去感受到什么叫做打鼾。那因为我是在国外坐月子，然后那个时候在坐月子过程里面，我们一位产妇去生完小孩之后的没等来那我们那时候住的那个地方呢，房子很大，美国房子有时候很大嘛。对。我都刚被吸困没起，然后因为我只有一个人在国外，后来就是坐月子中心有那个帮我们料理的阿姨，她就说那这样没关系，那我就不回山下，那我就每天陪你好了。结果呢，我规暝拢困没起，为什么？因为阿姨的打鼾声实在是太多太多，可是我又不好意思跟他说那我就忍耐了大概10几天吧，月子做完了我现在才知道说原来打鼾如果真的这么大声，身体是有状况的。好，那现在请教主任，如果说真的打鼾睡不着，或是呼吸中止症，他除了晚上他自己没有自觉，可能会停止呼吸好多次，但是他白天会觉得很疲倦对，因为晚上其实是睡不好的。对，虽然。可是他就说他睡很好对，南哥都说他睡很好是，可是他睡着了会缺氧，那缺氧以后他又会脑波又会醒过来，可是他自己没有感觉，所以一个晚上好几百次这样子的脑波醒波，所以他睡了8个9个小时、10个小时都觉得不够。那其实呢，那个是睡眠品质是不好的所以他会缺氧，会觉得白天疲倦，那甚至有的早上会有头痛的这种感觉。我就容易觉得很疲累、很累，然后简单就真的睡着。就是因为这样睡不好，精神会不集中，所以这种人你会觉得，好像他怎么反应很差，然后呢，甚至脾气会比较暴躁，就像你睡不好，第二天会觉得很容易没办法注意力集中。很容易生气。你若真正困不好甚至呼吸中止症，有可能会引发脑中风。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关联呢？对，一般讲起来，睡眠睡得不好的话，那比较容易引起高血压，而且白天的时候呢，因为睡眠不足、疲惫，所以比较会大吃大喝，所以会间接造成的高血压跟肥胖。血脂肪增高，甚至于糖尿病，所以它中风的几率就增高了。所以这是一个国外研究的一个统计的一个结果。对，虽然说看起来7.8%的31个人，其实也是算蛮高的了。所以你没有治疗好，间接所引起的问题就来了。我跟我妈出国才知道，我妈打呼打的那种夸张到很像。我觉得你那可能跟我月子中心那个阿姨比对，可是我觉得我都错怪她，我都还会这样子把她推选。妈的，谁心啊？然后我当时都没办法睡，你让整个旅程都挂。没有，我跟你讲，那个真的很大声来，南哥，你都会怎么打呼？就是那个你试试看看，是不是跟我妈一样那种声音？对，就是这个声音。可是嘴巴会打开吗？会吧？打呼的时候嘴巴因为氧不够，嘴巴会就不自觉会打开。对。所以枕边人或是家里人有这样的状况，不能怪他说他打呼这么大声吵我们，反而要注意他的健康是已经有问题。所以反而要帮助他解决这个问题。好，如果说打呼中间会停止了，就要赶快去检查，对不对？不要轻忽。那通常会做什么样的检查呢？最标准的就是一个睡眠检查。你需要到这个睡眠中心一个很舒服的床上面，然后呢头上会贴很多的线，对，像这样子，对，然后让你去睡。
对。那睡了以后呢，我们主要是要测说你睡着以后有没有中断，有没有缺氧。对。所以你可以看到下一张图。下一张好。你会发现我们做出来啊，前面这些是脑波、眼睛的震动啊、肌肉啊等等，心电图。这算正常的吗？这个是算睡着以后的脑波。那最重要的是这一条。哪一条？从这个鼻子到嘴巴的呼吸。你可以看到前面有这个呼吸的动作，对。然后到这里的时候呢，就停住了。哦，这也是直的，就我们心电图停了就惨了。你可以发现是从1.06分50秒，对，一直停到1.07分20秒，像是30秒钟。后面呢，其实又来氧气会对，所以这30秒都完全没有呼吸。后面就跟着缺氧。一个晚上可能上好几百次这样的情况，一般来讲5次到15次叫轻度的呼吸中止，15到20次是中度的，大于30次就要重度。那所以你是重度，我应该算是重度的，70几次是重度的，就差不多2分钟就会发生一次，那这个就进入重度了。好，按照轻重给予不同方式的治疗嘛，这个就是重度了，重度了要带的，对。那这个就是口腔矫正器有点像牙套那样。对，它就是像一个全口的假牙，它把你的这个下颌骨往前带，所以下巴会被拉出来。那这样子，你的舌头就会被带出来，比较不会阻塞到。好，我们看一下影片会更清楚哦。这个其实在家里治疗的状况。OK。那个呼吸器是放在家里，你看他这个人已经睡着了，这是还没带的情况吗？对，然后这个呼吸的气流，你看他舌头往后掉。就塞住了呼吸道，我大概就是这样子，对不对？堵住了，没办法呼吸。对，它气就进不去，因为它平躺的，它就会下来。对，现在就带了一个叫做阳压呼吸器。那这个阳压呼吸器呢，它会增加你这个气流的强度，把我们的这个舌头啦这边软组织冲开来，所以我们叫做空气的支架。你看这里好像一个支架的形状，让你整个呼吸道撑住，所以它其实进去的是一个空气。所以大概都没有什么副作用，所以唯一的缺点就是不方便，有些人刚开始会不习惯，可是习惯了以后，其实戴的人会睡得更好，他的睡的深度会更好。那有办法根治吗？除非是因为体重你减下来了，回到正常，那有可能会改善。那主任，南哥的体重你这样目测的话，他是减的会好一点啊？他大概会进步50%左右。50哎，减肥！为什么你健体南哥看起来没有到很胖啊？对，我是胖肚子啊，但是不可能。我人生最辉煌的时候，我当兵78公斤是标准体重，但是我那时候的打呼声是让海军陆战队的队员想要把我杀死。那时候更大声。所以我在呼吸中止症不是肥胖啊。是这边肥胖啊？不是，我不是这边肥胖，是我的骨架比较低。主任他认为说他体重如果变瘦不好呢？有2点了哈，当然结构上是有问题的。那先天吃亏的话，如果你后天体重又没有控制，你就会更容易。虽然体重不是很胖，可是除非你开刀去矫正你的舌骨，我们现在只能做的也是减重而已。所以减重可以好一部分。可是呢，如果你不减重，可能会更严重。对啊，就没办法根治，只能减缓。对，那第二个问题是说，打呼很大声，其实不代表一定会中断呼吸啦。那所以，当然越大声几率越高啦。所以我们比较在意的是你中断跟缺氧引起的后面的健康上的影响。所以如果不去开刀、不去治疗这一部分，你至少减重是做得到的。对，有减重我一直在努力。那他这样没有带那个呼吸器的话，这样安全吗？对呀，所以刚刚我介绍了嘛。南哥，你为什么不要带？这个要自费吗？那个对，要自费。带那个东西对我来讲最大的困扰是什么？戴上去之后，枕边人睡起来看，哎呦，旁边一个怪人在旁边，吓都吓死。所以我后来选择不带是这个原因。其实不是这样，因为每个病患来门诊都会问到这个问题。是，我就跟他解释说。如果100年前像你戴这个眼镜走在路上，会吓到所有的人。那个时候没有眼镜的时候，那可是你看到现在呼吸器做的好像床头的音响，只要不会吓到人。第二个呢，晚上到底是呼吸中止，你没有呼吸比较会吓到你太太，还是说戴了一个这个东西比较会吓到你太太？所以我想，其实
我觉得这都不是理由啦，要去治疗才知道。对，你要一天的爽，还是说你要，对不对？我等一下下节目立马。我这样会讲得太直接了，不是？这个直接的很有爽度。对，没错，你可以这样进广告。看起来不大，但是实际上呢，你看这个小小的肿瘤呢，它旁边造成的水肿竟然是这么大。所以难怪他的头痛越来越厉害，难怪他刚开始是睡不好，到最后呢他是睡不着。好，今天我们邀请到2大权威哈，名医嘛是良医啊，来帮助我们一夜好眠之外，还把我们的这个脑部的健康给它够掉。好，刚才我们是停在什么？你要带那个阳压呼吸器的一个问题哈。可是刚刚我们的主任是说了，如果不把你的那个什么呼吸中止症治好的话，今天就不回去了。他今天就不回去了。对，那你有什么样的心得？什么心得？没有，这首主题曲应该是5月天的《倔强》。就因为我讲个故事啦。我以前其实有很多病人看我，以前我就是你要不要治随便你，因为是你的选择。没错。后来有些是好朋友。我后来很后悔，我都没有叫他去治。我是你好朋友。因为过2年，我到急诊去看他，他中风。所以我就觉得蛮自责的。所以看到这个病人，我就觉得这是我的责任啊，应该要把你治好。所以下礼拜一定去挂号。好，太好了，一起带我去。我常常跟病人讲，就是说我希望你来门诊看我，不要到急诊来找我。这句话我就接受了。那其实真的会是这样子的一个想法。这也是另外一种，就是说，唐公小问题变成大麻烦的丢了哈，近景也是事先早知道的丢。刚才我们花了一点时间来探讨，就是呼吸中止症，对不对？那现在就说，如果你老是做噩梦，梦到自己被攻击、被追杀，和这个阿兹海默症甚至巴金森症都有关系哦。你如果睡眠睡得不好的时候，那动眼期你的脑部没有办法修补的话，等于说它的线路乱掉，那就开始做噩梦。所以噩梦代表只是说你的脑部的修补呢没有完全，所以这样的话呢，就可能会造成一些其他的结果。那尤其心律不整呢，它是心脏不好，那常常会造成脑部的缺氧。脑部的缺氧以后呢，你脑部在重组的时候呢，如果又缺氧，那会使它脑部受的伤害更大。所以这个时候呢，它没有办法修补的时候，有一些譬如所谓的一些脑里面的毒素，它没有办法把它排掉。譬如像类淀粉的蛋白，它没有办法排掉，沉积在里面，那到后来就可能会变成阿兹海默症。那还有胸痛也是一样，胸痛通常是跟心脏有关系。对，那你心脏有关系，你有缺氧的情况之下，你血液到脑部去不够，那又造成脑部缺氧的话，也是对脑又是一个伤害。因为梦有很多嘛，梦境有很多。那如果老是梦到被攻击，好像肉啊、对散啦，这个是可能跟失智有关系哦。有那个可能性。这不是精神病？你有常常做被追杀吗？我没有，但是我有采访过一些就是常常失眠的人啊，他们就是到最后人家以为他是神经病，因为他就一天到晚说有人跟踪他，有人要杀他，有人在他家楼下堵他，就是到最后我们也搞不清楚他是神经病还是就是说真的去卡到精神上面有一些问题，对，卡到阴。对，然后那时候我们就介绍他去医院检查，然后也带去庙里面帮他遮盖，2面都来。像这种有幻想、幻听、幻觉的时候呢，已经快变成所谓的这个精神分裂症了。那还有就是说老年痴呆也有可能有这样的症状。所以睡不好的话，你看会引发那么多问题。那这看来就是比较慢性，但是主任这边、教授这边有碰过是急性的。对，就是慢性的那种失眠是一个大家常看到的问题，可是也有一批人他是所谓急性的失眠。所以，譬如说你心有所思夜有所梦的时候呢，你譬如说心事卡在心里，或者有一件事情你必须要把它完成，那你就会睡眠睡得不好。可是有的时候呢，并不是所谓心理的问题，就是不知道什么原因，就是睡不着，头痛很不舒服。那我最近就是有一个年轻的医师打电话给我，他说有一个病人很奇怪，他睡不着。那刚刚打电话给他的时候呢，他没有办法起来接电话，那后来我就问清楚，原来他半夜因为头痛睡不着，去急诊，我去台北市某一个医学中心的急诊，去2次，医生都是只有开止痛药给他而已，所以他没有办法。那到第3次的时候，他已经人难过的那天晚上刚好
那个年轻的医师打电话去的时候，赶快打电话给我说，他都痛到没有办法睡着，而且他现在痛到没有办法跟你接电话，一定有问题。所以说不好意思，半夜11点半，我还是请你们到急诊去。结果半夜11点半到急诊一扫描就看得出来脑部长了一个瘤，因为他脑压越来越高，头痛越来越厉害，所以导致他的失眠。教授麻烦你上前来帮大家看一下，这个是。那么这个就是这个病人的病例，他是就是说刚开始只有晚上头痛睡不着，可是后来痛到受不了。他痛多久啊？他痛了大概快2个月的时间。2个月。那是慢慢来，那到最后的2个礼拜呢，他几乎没有办法睡觉。那到最后他连接电话都没有。痛的时候受不了就去挂急诊，看了2、3次都没有找出病，都被退回来。他去门诊看也被退回来。那我在电话中我听起来不对，说这2次去急诊，他不会说没事去，说一定 something wrong。那为什么那个急诊的医生没有给他那个嘞？那个照一个 MRI 嘞，对不对？这要照 MRI 没有啦，你睡不着，怎么可能去照 MRI？ 所以可是他跟他说我头都快要痛得爆掉了啊。可是就是在当时的情况之下，急诊的处理是没有错的啦。只是说，因为我觉得说，这个不太对，而且今天晚上他没有办法接电话。我是讲按一般正常的理解说，那个痛到要死，你紧给他检查一下啊。这可能是跟肝胆那个问题一样。胆在痛可能会是以为是肝那边的问题，就会有一开始会没有那么深入去了解，一定会是这样，一定第3次。还有就是说，他刚开始痛只是刚开始一些症状这样，那刚好那天晚上我接到电话的时候是开始要变坏下去，就是最严重，开始要坏下去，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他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肿瘤。看起来不大，但是实际上呢，你看这个小小的肿瘤呢，它旁边造成的水肿竟然是这么大。那这边就是压到某一个部分。对，所以它整个脑呢，几乎有1/4都变成水肿，所以难怪他的头痛越来越厉害，难怪他刚开始是睡不好，到最后呢他是睡不着。所以这是一种急性的失眠问题，常常被大家所忽略掉的。是，所以也不要小看失眠，不要小看头痛。对，那应该他平常应该都没有去做这种健检，没有做到比较高端的啦。完全没有，他本身就是一个从事保险的一个人员，所以他也非常注重他的身体。年纪大概40几岁。啊！结果一下就发现这个东西。这可以治好吗？我开刀全部把它拿掉，后来发现是一个转移性的癌，是一个癌症。所以不要看这是小毛病，到底是要看大医院还是小医院？当然是小毛病看小医院，大毛病看大医院。但是呢，小症状到底什么问题？可能是一个大毛病。所以这就是一个小症状，但是是。所以真的一定要睡得好才能。保平安。所以刚刚我们的主任讲过，就睡眠不好是万病之源。真的，对。可是我觉得一般人谁知道？我们都嘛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我们或者是说谁来谁去，这间也看过，那间嘛去给挂喝啊，最后找到答案的时候已经好几个月了，拖了半年了。对，谁会马上知道说要找脑神经外科？那怎么办呢？一定是转很久。新生眼珠囊红嘛，他刚好那天晚上打电话给我，刚好就诊出来。然后同样也有的情形，有一种叫慢性硬脑末下出血，也是一样，头部外伤以后都很好，可是2个礼拜又开始睡眠不好，晚上会头痛，那到了痛到睡不着，发现原来是慢性的脑出血，也有这样的可能性。真的失眠，每个人状况都不一样。像。其实我也蛮严重，我刚刚都不好意思打断你们，你都说别人啊，对，你有失眠，但是如果讲开完刀打呼型，他这个是身体上的，然后我觉得我刚刚听下来，我觉得我自己是那种心理上居多，我是紧张大师，就是一点点风吹草动，我就会那种失眠的很严重。他催眠那种，他催眠，比如说像2年多前，我爸爸跟我们去坐立新邮轮，然后突然间就是在船上就没有原因的砰昏倒，然后昏倒当然是5分钟内就醒来了，然后这之后的一段时间，很长一段时间，我几乎每天都是那种处在没办法睡眠的状态，就是焦虑，我不知道我随时会不会再听到我爸爸昏倒。
对，然后到经过一段很长时间，好不容易又修复了。修复了之后，我爸爸就是在1个多月前，又突然间又第2次又昏倒。你知道吗？每次他只要有这个状况，就会让我失眠的超严重。然后加上就是家里只要有人生病啦，然后妈妈跌倒啦，只要有一点点状况。还好我没有嫁这种老公，如果我老公是这种会打呼，然后随时会终止，这婚就歹讲。你该爱讲吼，你今日来上这一堂课，你就知阿根拄到迄大汉的，你要安怎给伊帮助？不是我的意思是说，这样比较正向，对啦。但是我意思说，他不能遇到我这种老婆，就是神经质。其实也不是啦，就是说你要讲你神经质，我觉得应该换一个角度来，你的责任心非常的重。对啦，你看，可是我这样子，你知道吗？我为了就是好责任心啦，对我自己觉得我自己就生病了。我长期下来真的是睡眠会让一个人生病。那你有没有吃安眠药呢？哦，我后来我严重到我就是每天几乎都我比如说我12点躺下去，我到4、5点我还是睡不着。然后我妈骂我说有什么用？我就真的躺在床上，她就睡不着。然后后来我就去看，我不敢去看精神科，因为我去了1次红叉医院的精神科，我才刚挂好号而已。我站在门口，我就看到每个都从整间这样哭出来，然后歇斯底里。然后我就觉得，而且我遇到好多都是做我们这一行的圈内人，幕前幕后。然后我就觉得我觉得我这样会被那时候的我啦，就不理解的时候，我觉得我会不会被当精神病患？所以我就自己退诊。就我挂号我不看，我就后来就走了。走了之后我就去找家医科，就是我们常常看感冒看什么就综合的家医科。然后我就跟医生讲我这个状况。那一开始医生有开了就是1个礼拜量的那种白色的，他说最浅的睡眠叫什么史蒂诺斯。对，他就说你就真的没办法睡。镇静剂的，是不是？安眠助眠。对，助眠。他就说你真的没办法睡的时候，他说。我说我很怕吃药，他说你还是吃，你不吃你不睡，你反而更糟。然后我睡的那个问题大过你吃药的担心。结果我吃了半颗，我就想要隔天有事我就吃半颗。你知道不吃还好，我一吃我跟别人都不一样，我会起来开始做宵夜，然后我会自己吃很多宵夜，然后我的心情很愉悦，然后我甚至连全家人的早餐我都做好。可是我知道我自己在干嘛。那这是药太重还是药太轻啊？这是这个药的一个副作用，大概5%的人会有这种晚上起来行动啦、梦游啦，甚至吃东西啦。或者是甚至，可是我很清醒哦，我都知道我在干嘛。有的时候像这种药，它是给你一些类似于说抗忧郁，比较没有那么紧张，那反而会使你的心情非常的好，心情很好。那这样的话就比较不会忧郁，就比较容易入睡。对，可是我吃宵夜吃的太严重，我会怕，我觉得整个糟心啊。那你这个等一下跟南哥一样私底下解决，因为我节目时间有限。好，那我就简单讲，对，我就再去看一次医生。对，没有，到时候我们再分享就好了。对，分享就好了。对，其实我也是想借机让医生了解我的病症。我现在在问诊，然后后来我就要去找医生，医生说那不要你停掉，我就运动。可是有时候真的累又懒不运动，就又来又失眠。然后后来我就再回去找医生，医生就开另外一种，他说你好像不是失眠这么简单，你应该是焦虑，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我说有啊，我爸怎么样，我妈怎么样，我家的什么怎样。他说开一种粉红色的，也是最轻的药。他说叫反正抗焦虑的。安博尼。对，你们好厉害哦！对，老师这边又其实如果你要温和一点，通常你睡眠障碍的问题的话，可以先去看神经内科。他们在处理方面会比较温和。那你们觉得我应该要看什么诊？互相帮忙，给你解决问题。好好的学那个放松的动作。好，放松的其实我们可以运动。那主任呢有一个独家的放松操要跟大家分享，要给大家。还有呢，好吃料理也可以让我们心情更好，睡得更安稳啊。等一下一起分享。你就用力闭起来，先紧绷，好，放松。那像这个牙齿，你就用力咬，然后再放松。像肩膀呢，你用力把它盯着，然后再放松。那所有的肌肉，像这个手臂，先紧绷，然后再放松。然后呢，手掌握着，再放松。
好眠很重要，所以今天我们特别挑了一个主角，对不对？对，轩轩要上菜，对，是我今天教大家主角是鲑鱼，对，助眠的食材呢，今天是用凤梨跟鲑鱼，对，因为凤梨其实它有丰富的这个褪黑激素，刚刚教授有讲，褪黑激素是我们睡觉的时候非常的重要需要的一个元素，然后鲑鱼里面有 B16，所以呢，其实也是可以帮助睡眠的。对，那我现在赶快来做喽，这个鲑鱼我今天选择的是国王鲑，纽西兰的国王鲑，所以它的油脂呢非常的丰富，是一般的鲑鱼的3倍。很漂亮哈，很多哦，那油脂出来。来，我加一点盐巴。所以呢，我们今天这个今天都不用另外再加其他的油脂了。它就是有加一点简单的香料就可以了，对不对？丰富的这个 omega-3。不饱和脂肪酸，然后加一点柠檬皮，我放一点柠檬皮进来。那家里如果有苦吗？不会，那很香。家里如果有那个，平常我会加一些酸豆，但是因为我今天用的这个是国王鲑，它的味道非常的纯，很香，而且有奶香，所以我就不要另外多放其他的了。然后这个部分呢，如果家里有蛋白，可以放一些蛋白，或者是有面包粉，也可以放一些面包粉。对，要让它可以就是成型。所以等一下我们是把这些食材放进来，然后把它煎熟吗？对，我来做一个汉堡，像做汉堡肉一样。OK。对，所以我现在呢，就像在做汉堡肉一样。这鲑鱼已经是熟的吗？这鲑鱼是生的，对，生的。等一下煎一下。你的鲑鱼把它就是剁成泥，其实有点像那个很漂亮哈，给宝宝吃的。那轩在做这个就是说助眠小汉堡的时候呢，我们要请主任来教大家。观众朋友今天就看哈，那是大家拢就拍困的哈，也许可以利用这短短几分钟来学一下助眠松松操。因为我们大概有一个叫做肌肉放松法，好，就是在睡觉前呢，我们建议才30分钟，找一个比较轻松的椅子坐在这边，然后呢从头到脚所有的肌肉先紧绷。然后去感受它那个松弛的感觉，比如说像这个眼睛，你就用力闭起来，先紧绷，然后放松。那像这个牙齿，你就用力咬，然后再放松。像肩膀呢，你用力把它盯着，然后再放松。那所有的肌肉，像这个手臂先紧绷，然后再放松，然后呢手掌握着，再放松。啊，左手完就换右手，好。然后呢，你也是可以腹肌的地方把脚抬起来，然后再放下来，然后这个脚的四头肌用力再放松，然后小腿用力再放松。那所以从头到脚呢，这样做一套下来，那差不多用10到15分钟。然后在床上呢，可以感受这个放松。你当天做不会马上有效，最重要的是要持之以恒。我们以前做很多病人，大概60%的人4个礼拜到6个礼拜。就可以开始入睡，然后可以把安眠药减下来。其实坊间也有这种那个助眠器，它就是一些它就是一些白噪音，或者是有一些轻的那种海浪啊，或者周遭的环境音。它其实就在睡眠的时候，这个它会让你透过这种低音频的东西，让你的思绪不要乱飘，然后让你就很好入睡这样子，或者是有这种。手环都是很好的一个。现在很多3C 产品都可以帮助你去就是简单的检测，然后助眠，减少一些睡眠上的一些干扰。对，其实现在很多这种方法可以去帮大家求得很好的睡眠。请问一下两位大师会失眠吗？主任教授会也是会啊，也是会。我们会失眠，可是我们知道怎么处理，不会变成慢性的疾病，不会变成慢性。你们自己知道一些源头，你们自己失眠敢吃药吗？也，他们可能不会到吃药吧？因为我们本身的专业就是药这方面的，所以我个人认为就是说，你没有睡觉的话，它的副作用比你吃药的副作用还更大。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假使是短期的失眠的话，你可以用药物来辅助，先睡好觉再说。真的，那你们今天闻到这个香味，应该会失眠吧？就是说你要面对它，不要逃避啦。该可能要吃药的时候，你还是要辅助一下，对不对？然后再透过很多方法。吃药之前，如果你这个放松训练就有效，对，会更好。所以你可以先做看看，如果真的不行，有时候是辅助，不要变成长期依赖药物。
这样就不好。哦，我不会用，还有镇静剂，我不会用安眠药，因为他如果给你史蒂诺，算是很强的药了，所以我们一开始会用比较轻的药下去。那我们自己是医生，所以我们会处理，但是你平常的人不要自己乱吃药。对，危险。那像谢谢患者一定会问说，那他们平常可以吃什么助眠吗？牛奶有用吗？牛奶有点帮助啦，可以吗？那中医有一些像什么酸枣仁汤啦，哦，酸枣仁，对对对，啊，或者是像这简单的饮食，哦，不要太吃激性，有营养，然后又有心情。那像薄荷茶多少也会有薄荷茶安神呐。对，你不要去喝红茶或者喝咖啡，就是有咖啡因的，可能在晚上比较不适合。对，我发现我们都好爱喝咖啡，一天都2、3杯。下午4点以后不要喝。4点以后就不要喝了。哦，所以还是可以喝一点，只要早4点以后时间抓好就可以了。对，很快的，我们学会松松操之后，对，我的松松餐嘛，松松餐快好了，松松小汉堡，好厉害，一下子就快做好了。对，我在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鲑鱼，你看我一滴油都没有放，就直接这样子煎，对，它还是出了很多油，对。然后呢，我的这个小餐包呢，稍微放一下。这个睡不，对，吃了会睡不着吗？吃了会睡不着。觉得太丰盛吗？对，太丰盛 ，rich。这个没有吃晚餐嘛，晚餐也会觉得睡不着。没有吃睡不着。我觉得没有吃会睡不着。如果晚上没有吃太多淀粉的话，真的会睡不着。我觉得失眠人好犹豫哦。那肠胃科叫你不要吃东西，然后可是你不吃你又睡不着。不行啦，我觉得一定要吃，只是说你要吃什么很重要。对，就是选择吃对的东西。好，我的东西放好之后，来这边煎好了，然后最后调一个这个凤梨的沙沙，这边是凤梨丁，好，跟我们的香菜，然后呢挤一点柠檬进来，就可以了。然后就把它摆上去就可以了，是，然后就变成一个汉堡。我觉得我光做完我还没吃，我已经累到可以睡觉。哦，那你体力也真差。我觉得他动作好快，要是我要做2个小时。所以适度的运动是可以助眠，适当的运动是可以助眠。对，但是不能太过度，尤其睡觉前你不能做太多运动，反而会太兴奋了。哦 ，OK。所以现在是应该没有吃才会睡不着，对不对？太强了，是不是？没有吃才睡不着了。吃了之后会带着美丽的梦想入睡。没有吃一直想，我要吃，真的。像很多女生也会有这种问题啊，今天看到一件漂亮衣服，当下没有买回去会想，睡不着，对吧？会想3、4天想那件衣服。对。哇，好漂亮！想快咬一口。对，告诉耶，这就松松餐吗？放松的餐，放松餐，是吧？好漂亮哦！你看，谁几嘞？我告诉你，要赏心悦目。这是做给3个病患吃的。我没有失眠的困扰，所以你没有。对。所以只有这样福利就。